从未见过这么聪明的劫匪，抢劫赌场1亿8千万，但他们只拿走一半，剩下9千万留在金库当做撤离筹码。劫匪在里面放了燃烧弹，老板放走他们可以保住9千万。如果阻拦将引爆炸弹，无论怎样老板都可以保住一半。但老板顾全大局还是选择报警，没曾想正中劫匪下怀。如此高智商的盗窃天团，竟是这个刚出狱的男人发起。起初他还只是来赌场消磨时光，不料却看见报纸上的一则新闻，于是就有了个新的盗窃计划。可单靠一个人很难实现，随后打算叫上好友小皮一起谋划。而小皮则有3个特点：一是长得非常帅气，2是很擅长做个吃货，第3就是人脉相当广阔，闲得没事总喜欢教人打牌赚钱。但这份工作对他来说不仅无聊，而且还非常的痛苦。直到男人的再一次出现，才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。随后丹尼说了个史无前例的新计划，不仅要心思缜密和专业的人手，还要措施非常周全。事后每人最少分到一个小目标。 When was the last time you were in Vegas? What? You want to knock over a casino? 原来他要一次抢3家赌场的钱，果然这个计划史无前例。随后两人便开始研究赌场投资。这是拉斯维加斯著名的赌场，金库内除了赌场原有的现金，同时还有2家赌场的钱也会转入，而这3家都是大富豪特例的赌场。如此疯狂的计划必须组建团队，甚至人手最少10个以上。随后他们带着图纸寻找金主爸爸，可金主听后差点笑掉大牙，因为放眼世界都只有3人抢到过赌场的钱，可这3个人却没有一个能跑出赌场。眼看金主这么没有远见，便打算离开。可当金主得知要抢的是特里，却一反常态的想加入他们的计划，因为特里曾不择手段陷害金主，导致金主现在都无出头之日。为此他心甘情愿地支付所有费用。随后他们找到常年做荷官的小胖，把他安排进赌场内做内应，然后找到奇葩卷毛兄弟，他们不仅非常爱玩车改车，还特别喜欢玩一些无聊的东西。而四眼却是个技术宅男，虽然电子技术很牛，但整个人总是神经兮兮，同时抢金库肯定要开锁的高手，而眼前的小黑只需按下按钮就能把几吨重的超厚钢门炸开。可由于他太过兴奋，刚进库房就触发了安保系统。leave it out。很快他就被警察带出大楼，但小皮早就假装爆炸管理局的探员，仅用几句官方语言就把他从几名警察手里捞走。随后丹尼两人来到马戏团，他们要寻找一个中国的杂技演员小严，因为他身手十分灵巧，是通过复杂机关的不二人选。剩下的就是找个气质非凡的老者，而诈骗犯索尔最适合，可他早就金盆洗手不干这行。然而在小皮的软磨硬泡下，还是决定再次出山帮他一把。如今小皮已经找齐了10个人，但丹尼还是觉得不够，决定亲自出马前往芝加哥寻找。于是他来到一辆轻轨上，眼前的小伙很快引起了他的注意，只是一个刹车的功夫，小伙就偷走对方的钱包。下车后丹尼只是与小伙擦肩而过，就把小伙刚偷的钱包带走，并给他留下了自己的名片。随后小伙根据地址找到丹尼，而丹尼也不多说废话，直接告诉了小伙自己的来意。听后小马即刻答应了丹尼的请求。至此史上最大的盗窃团伙全部到齐，他们来到金主豪宅里开会。丹尼向成员讲解计划的 APP， 并嘱咐所有人只需各尽其责，就能得到一个小目标。由于整个金库安保系统极为严密，简直比洲际飞弹的发射场还严。首先他们得混进账房，而账房的密码12小时自动更换，然后通过指纹扫描才能进入电梯。同时电梯井内不仅有动作探测器，还布满不规则的红外线扫描仪。到达60米深的井底后，还有2名手持冲锋枪的保安，把这一切解决才能进入金库内部。如此严密的安保系统把众人都看沉默。还好丹尼后面说了一个好消息，那就是2周后的赌场将举办一场拳王之夜的活动，而在那一天内，金库将存放高达10几亿的现金。在如此大的利益诱惑下，团队便开始了行动。首先由小胖去打探赌场内部情况，同时了解所有管理层的路径，还有找出逃亡的最佳路线。其次就是小黑要以最快速度控制整个赌场所有的电力系统，而要入侵赌场的监控，就必须先搞定其中的一个技术人员。小皮派出一名烟雾女郎，偷偷拿走他的门禁卡，然后四眼拿着门禁卡进入内部管理区。他看着手上的地图寻找，很快便进入了机房。在所有数据线连好的那一刻，所有的监控就传输到丹尼这边。可在四眼走出机房时，却巧遇了一名保安，但保安察觉到似乎哪里不对，殊不知四眼此时人都懵了，自己手中的地图竟变得模糊，只因为刚刚干活不停用手擦汗导致。丹尼两人看着监控里的四眼，竟在监控里走来走去，然而即将离开时却被保安拦住。原来保安是来归还他的设备。等四眼成功离开设备房，丹尼和小皮总算也松了一口气。随后丹尼派出小马行动，他的责任就是死死盯住老板特里。然而特里完全是个工作机器，他每天下午2点准时上班，并且时查到晚上7点，他便会用各国语言和大客户交流。做完这些后，他又会从经理那拿到黑文件夹，里面编写着当天各门禁的最新密码。最后他才到餐厅与情人共进晚餐。直到特里的情人华丽出场，小皮两眼都看傻了，竟然是丹尼的前妻戴斯。同时他也知道了丹尼抢劫赌场的目的。随后他气冲冲地找到丹尼，询问他是不是为了前妻才去抢劫。然而丹尼不仅没有否认，并且还要让特里回到解放前。为了完成好兄弟的大计，小皮也不得不一帮到底。最后就是我们的诈骗王索尔，他装扮成某国军火商，并带着2个卷毛一同进入赌场。索尔由内而外散发的气场，就连特里也无法抵抗。随后特里找到索尔聊天又聊地，当聊到自己有件宝贝需要存放时，
特里果断帮忙存进自己的金库，而丹尼为了让计划成功，他们竟1比1的还原搭建了整个金库，而那名杂技演员则会锁进密闭的铁箱，等他从铁箱内钻出，还要应对地板上的感应警报器，而他要跳到3米外的铁柜，去给接应的队员开门。显然如此高难度的动作，大家都认为岩根本做不到，可没想到身形灵活的中国小子当即就打了他们的脸，还不等众人为他欢呼，一身屎臭的小黑走了进来。原来他进入下水道管线去设置炸弹，利用爆炸引发全城停电，为团队进入金库争取更多时间。没曾想电力公司的人正围着电闸不走，原因是前不久的爆破把控制器整坏。此时几人正想办法解决，小黑自己却提前给出办法。他想到可以利用电磁脉冲发射器来对电路进行强行断电，可如此高科技设备只有一个，并且还藏在加州尖端的实验室里。随后几人驱车赶到实验室，他们打算把电磁脉冲偷出来。本来年轻的小马也想去，但却被丹尼直接关在车里。然而怪异的卷毛兄弟也在车里，他们俩像唐僧一样哔哔叭叭，吵得小马脑细胞都要炸了，于是赶忙逃出车外要去帮忙。可他走进实验室，其他人便抬着电磁脉冲走了出来。等他们装好设备，把车开出一段距离，丹尼才发现车里竟然少了一个。抬头后才发现小马正在楼里面寻找丹尼。此时保安发现了有人闯入，还不等丹尼等人想办法，小马自己把玻璃砸碎逃脱。于是他们赶紧开车去接应，而小马身后还跟着2名保安人员。为了逃跑，小马一跃而下。就在他们开车逃跑忘了关门，竟一下子砸到了岩的手掌，这下可让丹尼急坏了，无缘无故给计划添加麻烦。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几人刚回到大本营，又爆出一个坏消息，赌场竟发布了一个紧急通告，就是把丹尼标记为危险人物行列。这意味着丹尼只要一进入，就会受到所有保安的严密监视。所有人都想知道什么情况。一旁的小马忍不住说出了原因，原来是索尔和特里谈事的间隙，丹尼私下找了前妻聊骚，同时还遇到了赴约吃饭的特里。显然这是特里提前预防他搞事情，大家这才明白是丹尼自讨苦吃。随后小皮接管了整个团队，并且把开锁的任务交给了新人小马。这破天的富贵来得太快，果断答应了这个提议。于是丹尼就这样被无情地踢出团队，经历了各种风波。时间很快就来到了拳王之夜，同时索尔也如约而至，提着他稀有的黑钻石来到赌场。一旁的特里竟无意间发现自己最讨厌的丹尼也在赌场里，于是赶紧派人解决掉这个麻烦。然而去账房的路上，一个酷似流浪汉的人呼喊索尔，本以为他会就此暴露，没曾想他机智地缓解了尴尬。等两人进入账房后，索尔让特里好好检查箱子。在一番仔细的检查后，特里并没有发现任何违禁品，但公司也有自己的规定，就是金主不能和箱子一同进入金库，只能通过监视器观看进度。等特里一交给经理后，便走出账房，随手拿到黑色龙剑甲，准备去拳王之夜观看比赛。匆匆赶来的小马紧跟其后，并宣称自己是博彩委员会的职工，同时表示得到群众举报，赌场内雇佣了一名违法的荷官。很快他们找到就职的荷官小胖，小马用犀利的语言刺激小胖，在躲闪的瞬间盗走密码。眼看计谋已经成功，小胖也就此被赌场直接解雇。然而这还没有完，跟着特里的小马谎称有东西忘在房间，可急着参加活动的特里看了看表，果断让他自己回去寻找。显然这就是小马所要的目的。另一边，卷毛兄弟推着小车进入包房，等严成功钻进箱子后，他们又假扮成工作人员，把保险箱推到管理区门口。为了迷惑一旁的安保，他们假装因忘带卡引起争吵。为了不影响其他顾客，安保自己把箱子推进了管理区。同时看见箱子进入电梯的索尔，也服下一粒药丸舒缓身心。此时的小马也没闲着，他迅速进入管理层专用电梯，随手打开顶上的盖板，准备进入电梯顶部。可一转头发现丹尼在里面等他。原来丹尼被保安带进了小房间，还特地为他安排了光头壮汉。等保镖离开房间后，他挨了壮汉狠狠的一拳，本以为他会半死不活，没曾想壮汉也是他故意安排的。在壮汉的协助下，他从通风管道里逃脱监视，至此试图两人可以一同合作。与此同时，在监控室内的索尔药效发作，工作人员迅速联系医生。这时的小皮才正式开始表演，他尝试给索尔抢救，同时人工呼吸做得很是到位，折腾了半天卷毛兄弟才来，于是顺理成章地宣布抢救无效。为此他还刻意擦了擦嘴。随后几人推着假死的索尔退出赌场，同时丹尼带着小马潜入电梯下方，他们倒挂着等待行动。此时小黑正玩弄着他的高科技，等所有人一切就绪，他们就可以开始正式行动。然而小黑因为第一次玩弄大家伙，时不时地保护老二，生怕突然发生什么意外。眼看电磁脉冲开始启动发射，瞬间全城的电路全部瘫痪，准备就绪的丹尼两人迅速下滑，掉入井底的瞬间，电力也刚好全部恢复。此时的赌场乱成一团，同时所有安保忙得不亦乐乎。这突如其来的意外也导致特里预感不妙，赶忙拿起外套就要返回赌场，而躲在箱子里的严蠢蠢欲动，殊不知索尔的箱子正好压在上面，刹那将他一把抓住链条，确保了箱子没有进入报警识别区。进入底层的丹尼悄悄打开电梯门，眼看两个守卫正在聊天，他丢出一枚催眠弹。等他们再次打开电梯门，守卫已经躺在地上呼呼大睡。随后两人来到金库大门前，等着里面的严开始表演。不料严的这一次翻身差点掉了下去，吓得屏幕的两人差点轰死过去。此时的严凭借高超的技术，成功攀爬在门的上方，把索尔的钻石贴在门上。原来这是小黑特制的炸弹。等做完这一切拍门，外面的丹尼就给门装上定时炸弹，只需20秒后就可进入。没曾想里面严手上的纱布卡住，
根本无法快速解脱。四眼赶紧呼叫丹尼停止行动，不然11罗汉就变成10个。然而地下室的信号太差，导致丹尼根本听不到他的呼叫。时间很快就过去，丹尼赶忙按下遥控按钮，发现竟然没有反应。经过检查才得知，小黑忘了安装电池，而里面的盐还在想办法离开。他使劲撕扯纱布，在他彻底摆脱危险的瞬间，外面的丹尼也刚好把电池换上。等两人进入金库后，才得知盐躲进了自己的箱子。 What the fuck you been？ 随后三人开始搬运现金，这让屏幕外的几人都看傻了眼。曾几何时看过这么多钱？紧接着小皮拨通一个电话，此时戴斯发现口袋里手机在响，于是赶紧接听。里面的小皮要寻找一旁的特里，当特里得知自己的钱被偷，赶忙来到监控室内查看，可画面显示金库一切正常，于是告诉小皮别开玩笑。等远程4眼调换画面后，特里才看见3个人正在搬钱，而一旁的保安被彻底控制。身后的戴斯瞬间明白，这肯定又是那该死的前夫在搞鬼。然而特里则吩咐他先离开。此时的特里还嚣张至极，因为如此多的现金，小皮他们是走不出赌场。没曾想小皮跟他谈起了条件，只要特里放他们走，他们会留下一半的钱，如果不乖乖的听话，那就把所有的钱全部炸毁。这边刚谈完条件，戴斯就找到了打电话的小皮，另一边的特里果断报了警，然后拿起电话表示答应所有条件。紧接着特里让保安到电梯里拿钱，提着一半现金走出赌场，并放进门口等候的白色货车内。只要小皮得知货车安全离开，他们的团队也会陆续撤退。但此时特警队也赶到赌场，并全副武装进入地下。得知消息的特里让小皮赶紧跑，不然的话他们将逃不出赌场。眼看特警切断所有电源，对讲内就发出激战的声音。等电源再次打开，特警已经在收拾残局，而金库里却充满了烟雾。特警表示所有的现金被全部炸毁。失望的特里把希望寄托在货车上，跟随的保镖包围白色货车，为了防止匪徒再次逃跑，他们打爆了所有轮胎。可就在打开车门的那一刻，车里只有一个远程控制器，随着一声爆炸，袋子里飘散的都是特殊小卡片。同时特里来到金库查看，里面竟也是一地的小卡片。此时特警表示并没有发现罪犯，沮丧的特里发现地上印有赌场 logo， 这才想起监控里并没有。虽然他已经判断出刚看的是录像，但没搞懂钱是怎么跑出赌场的。离开的特警每人都提着大包，大摇大摆地走出赌场。